Hello， 大家好，宠粉的仪态又来了。随着娱乐圈涌现出越来越多的新生代演员，有一些通过选秀脱颖而出的偶像，尽管在演戏方面缺乏基础，却意外地成为了主角。演戏需要注重声音、台词和表演形式，但这些未经训练的演员不仅演技欠佳，甚至连台词都无法背下来。在拍摄过程中，他们直接将台词念成一二三，最后依靠配音演员来完成配音工作。这种情况在娱乐圈内并不罕见，即便是当红明星也难免会遇到类似的情况。那么今天仪态就带大家来看看娱乐圈的哑巴演员都有谁吧。鞠婧祎，提及鞠婧祎，很多网友都表示对她的第一印象是过于做作，但她对于妆容的研究还是引起了众多女性的关注。毕竟她的居室美学让许多女孩子在外貌上得到了改善，然而人们也对她在戏剧作品中的表现进行了吐槽。无论角色处于何种状态，她总是保持着一副小仙女的形象，这种永远精致的妆容、千篇一律的造型以及稍显欠缺的演技，让观众觉得她似乎更适合登上舞台而不是出演剧集。至于为什么观众并未对她的台词功底提出质疑，原因很简单，她角色的台词大多由配音演员完成。据统计，鞠婧祎出演的电视剧作品中仅有约 10% 的场次使用了她自己的原声，其余时间则由其他人进行配音。通过借用他人的配音，他既能更好地贴合角色形象，又能减轻自己的压力，这对他来说简直是捡到了便宜。然而正是因为鞠婧祎在演戏方面的不够认真，至今观众仍未对他留下深刻印象。若他不愿意花更多精力去琢磨角色，观众自然也不会对他产生兴趣。只有真正投入心思去理解和演绎角色，他才有机会赢得观众的关注与认可，重新塑造形象，才能更好地发展自己的演艺事业。王鹤棣，王鹤棣的台词表现在网上一直被诟病，而事实也确实如此，他本人和粉丝也都清楚这一点，所以并没有反驳网上的评论，而是接受了这种批评。关于他台词表现烂的原因，其实很简单，他进入娱乐圈并不是凭借过硬的实力，而是凭借着出众的外貌，没有经过系统的学习，而是从四川这个方言大省走出来的，所以可以想象他肯定会有一口流利的川普话。由于是带有口音的普通话，他在古装剧中的角色都是由配音演员来完成配音，即使是大热的苍兰诀也不例外。尽管王鹤棣因热播剧积累了很多粉丝，但他的演技并没有达到与人气相匹配的水平。不过通过参与几部电视剧的演出，王鹤棣的演技有目共睹的有所进步，希望在他提升演技的过程中，他能够认真学习如何演绎台词功底，期待他能给观众们带来更好的作品。任嘉伦，在之前出演《锦衣之下》时，任嘉伦所饰演的角色就是由配音老师张杰为他配的音。或许是因为张杰老师的声音与任嘉伦的形象非常契合，观众并没有注意到任嘉伦在台词功底上的不足。然而当他在新剧《请军中》使用自己的真实声音进行表演时，观众就明显感受到了他台词功底上的不足。很多人对任嘉伦的台词功底表示不满，认为他说的含糊不清，重音也不准确，听起来很不自然。事实上，之前任嘉伦经常使用配音的方式来掩盖自己台词表达不好的问题，这一次只是他的秘密被揭示出来而已。央视网也对此事发表了观点，认为演员应该具备一定的台词功底，而不应该把台词不好作为炒作的手段。而现在台词问题浮出水面，希望任嘉伦能够认真提升自己的台词表达能力，避免再次出现类似的情况。许凯，许凯虽然并不算是非常出名的演员，但他也有一些角色让观众记住了他，其中一个角色让他一举飞升，从一个默默无闻的小演员成为当时的二线明星。然而正是这个让他飞升的角色，在剧中的配音却并不是他的原声，而是由配音演员代替完成。虽然这部剧的配音并不是他所能控制的，但在之后的作品中他依然选择让其他人为自己配音。更令人感到不解的是，自从许凯出道以来，竟然没有一部作品使用过他自己的原声，估计是许凯自己也心知肚明，认为自己的台词表达不佳，所以才选择不使用原声。毕竟如果台词表达欠佳，观众无法真正被带入到剧情中，甚至会给导演和编剧带来困扰。尽管为了整体观感可以使用配音，但也不能一直依赖于配音。一个演员若连台词都无法胜任，是否还能自称为演员呢？希望在今后的作品中，许凯能够用自己的原声来诠释角色，展现自己更好的演技。只有通过真实的表达，他才能进一步成长并得到观众的认可。赵丽颖，赵丽颖在娱乐圈中努力打拼了多年，
出演了许多优秀的作品，他的知名度自然不用多说。然而他许多热播的电视剧中所使用的配音并不是赵丽颖的原声。举个例子，赵丽颖在《花千骨》中饰演的小骨，她的声音就是由配音老师陈一文完成的。当然赵丽颖的作品众多，她合作的配音老师也不止这一位。据统计，赵丽颖与乔诗雨老师的合作最为频繁，乔诗雨老师为许多游戏角色和动画角色配音，其配音技术无可挑剔。更难得的是，乔诗雨老师的声音与赵丽颖的个人形象非常贴合。不过值得一提的是，赵丽颖在作品中使用配音演员这件事并没有引起粉丝的太大意见，这主要原因还是因为赵丽颖本人的演技出色。出色的演技再加上合适的配音，产生了一种超越个体的效果，让角色更加生动。粉丝看到自己喜欢的明星表现得如此出色，也不愿意多言。而且赵丽颖并非台词功底差，而是她的声音与角色不太匹配。在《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》中，赵丽颖使用了自己的原声，而且她的声音与剧中明兰角色非常贴合。看过电视剧后，一些观众搜索明兰的配音演员，结果发现是赵丽颖本人配音，感到非常惊喜。赵丽颖在剧中的台词清晰，情绪与剧情逻辑相符，使得明兰这个角色更加出色。事实上，大家并不排斥演员使用配音，而是讨厌那些业务能力不足，结果还不努力学习，又懒散的演员使用配音。当演员能够证明自己的台词能力足够时，大家对其使用配音还是非常宽容的。钟汉良，众所周知，钟汉良是来自港台艺人。在之前上映的电影《何以笙箫默》中，由于他的普通话不够流利，因此选择了配音来完成角色的表达。然而考虑到钟汉良在内娱活跃了多年，他的普通话一直没有达到标准的水平，这确实有些奇怪。如果钟汉良不是从事演艺行业，作为一个港台地区的同胞，普通话不够标准也可以理解。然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他的普通话水平一点也没有改善，这就有些夸张了。观众们愿意给予演员时间来提升自己的台词功底，但这种连续多年都没有任何进步的普通话水平，确实缺乏职业精神。而且由于可以请配音演员来帮忙，他一直没有付出努力，这种偷懒的态度也难怪近年来作品不太出色。然而在之前播出的《今生有你》中，钟汉良没有再依赖配音，终于可以亲自配音了。使用自己的原声本来是一件值得观众赞赏的事情，然而在剧中的一句台词却让言情剧变成了喜剧。本来台词应该是嫁给那个姓孙的，结果钟汉良说成了嫁给那个姓孙的。一句台词直接让剧情变味，原本看起来很帅气的面孔瞬间变得滑稽可笑。所以说演员还是需要多加练习基本功，否则台词表达不好会对颜值产生影响的。陈伟霆，陈伟霆和钟汉良一样，都是来自港台地区的艺人，但钟汉良是一位经验丰富的前辈演员，而陈伟霆则是一个新人。记得在刚刚进入内地市场时，陈伟霆就展现出了令人瞩目的实力，他在《古剑奇谭》中的出色表演让他一举成名。随后他接连获得了多个奖项，并参演了一些大制作的电视剧，这些电视剧为他积累了一定的知名度。当陈伟霆出演盗墓题材的网剧《老九门》时，可以说他终于正式进入了当时的一线小生行列。然而无论是多么大制作的作品，由于陈伟霆的普通话不够流利，都需要使用配音来完成。尽管观众对他的演技还是比较满意，但这一点并没有成为观众关注的焦点。在陈伟霆刚刚走红的时候，有记者问到他有关角色台词的问题，陈伟霆却表示自己忘记了，并且声音也不是他自己的。由于名气增大，有人可以帮他兜底，他对自己的要求也降低了。这种风气如果持续传播下去，对演艺行业将造成不可挽回的影响。演员应该保持对自己角色的敬业精神，不仅仅要注重演技，还要努力提升自己的台词表达能力，只有如此演艺行业才能继续发展和进步。最后一太想说，无论是科班出身的演员、选秀出道的偶像，还是素人新人，想要在演员这条路上走下去，都应该具备一定的基本功。戏曲注重唱念做打，而演戏则注重声音、舞台表演和角色塑造等方面，这些都需要花费心思去钻研和学习。有些演员只是单纯的想着拍戏挣钱，拍完之后就匆匆离开，对作品并不负责任，这种浮躁的风气对于文娱产业的发展并不利。娱乐大众的作品应该具有一定的内涵，而不应该是空洞甚至低俗的。希望新生代的演员们能够对待作品认真负责，努力做到各展其才，让百花齐放，为观众呈现更多优秀的作品。那么以上就是一太整理的娱乐圈的哑巴演员的全部内容了。
不知道小伙伴们还有什么补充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与仪态进行互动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仪态的视频，就请多多订阅和关注。仪态每天都会更新精彩内容啊。